我真的就是临危受命。那蓝军必须要归队啊，蓝军这个时候不应该再有其他的想法哦，必须要集中意志、集中力量啊，集中选票。我本来一直希望说能够蓝白合，蓝白合啊。但是而且昨天一看到他们三个聚在一起，我这个心头一喜，觉得哎有机会了哈。甚至在主席办公室哈，10点半到，我还跟侯市长讲，我说再打电话给柯文哲，再打电话，哦没接嘛哈，我讲，但没接，他没接电话，还是希望做最后的努力了哈。就是说，如果他愿意回心转意，那我参不参选根本不重要啊。那刚这个侯总统参选也讲啊，我真的就是临危受命啊，就临危受命。那也知道啊，这个选战不好打，但是呢没关系啊。那蓝军必须要归队啊，蓝军这个时候不应该再有其他的想法啊，必须要集中意志、集中力量啊，集中选票最重要啊，这样才会赢了哈。那否则的话，你分成不管是三个，像郭董登不记都还不知道啊，分成四个当然就选票就分散了，所以选票一定要集中啊，因为时间真的不多，只要50天嘛，好，所以这50天每天都很紧张啊。那我一向主张了，要不然就不选了，选就是要选赢了，好，选赢是唯一的王道。好，那我跟侯市长都有信心，我们分工合作，这个互相这个其实我们是可以蛮好的互补了，就蛮好互补哈。我们互补一定可以打赢这场仗。好，你看其他的候选人没有什么互补性了啊，我们两个是真的是可以发挥最大的互补的效用啊。